在中山站附近的巷弄里，有那么一个老房子，日式的木屋，里面有一些复合式店家，理发、皮件、轻食。海伦仙吐司的老板来自香港，曾任职于 GQ， 是资深媒体人。我由香港系做记者做咗好多年，跟住嚟咗台湾都系继续做记者。辞咗职之后咧，我就专心去做作家啦，好似好梦幻咁样啦。但系后屘因为我自己对食物呢一方面咧系非常之有兴趣，咁我又中意喺台湾周围去揾食材啦。咁直至我遇到呢一间老屋嘅时候，我觉得好似缘分机会到咗啦，所以我就开咗呢一间面包铺。咁啊，将我平时自己可以揾到一啲好特别嘅食材，就可以运用喺呢一间铺头入边啦。一吃就可以品尝出老板的巧思。养天然的椰贝狗，里面的蔬菜是阳明山的无毒蔬菜，花生酱是用云林九号比较香的花生去做的，加了一些辣椒粉，所以花生味会更突出。而且黑毛猪肉啊，很特别，是用落鱼松去腌制的，会有一些松香味。但是最特别的就是嫩姜，通常会在香港的嫩姜皮蛋这道菜里面吃到，现在加在贝狗里面没吃过吧？快来吃吃看。还有不可错过的肉桂系列，使用越南上好的青花桂，还没入口就闻到香味。这里不止食材自然，连香母都是自己养的。看看这超有弹性的面包，入口任凭橘猴滴就对了。